是人啊！他糟蹋了自己的亲生女儿啊！什么？姑娘，你妈说的是真的吗？小郭，警察叔叔问你话呢，你倒是快说呀！姑娘，你别害怕，你跟我们说，你的父亲是不是对你做了不应该做的事情？我又不是畜生，我怎么会做这种畜生不如的事情啊？被告周立军626强奸案一审判处有期徒刑7年。审判长，周立军罔顾人伦，奸淫少女，还拒不认错，恳请审判长重判。快看，那个畜生出来了！这里是南城电视台，这里是凤凰卫视。大家好，呢度係翡翠衛視，这里是大夏法制频道。近日，周立军616强奸案引发社会热议，激起大夏百姓的强烈愤慨。据本台消息，案发过后，是他的妻子陶静带领女儿周小果前去警局报案。周立军，你想过没有，你这样的女儿该怎么生活呢？到底是怎么回事？小果为什么要撒谎？你竟然还有脸说是小果冤枉你？他一个孩子为什么要冤枉你啊？周立军，铁证如山，就等着法律的制裁吧。全体起立。本庭终审判决如下：被告周立军616强奸案社会影响恶劣，证据确凿，被判处有期徒刑15年，择其在监狱好好改造，不得上诉。周立军，我可是金牌律师，你一个臭农民工，凭什么跟我斗？就是怎么会有你这种人？判你15年都算轻的了，你应该判死刑。周立军，法院判处你15年有期徒刑，对此你有什么想说的吗？现在不知道是哪个畜生祸害了我女儿啊！我是被人陷害的，我是被人陷害的，我真的冤枉！15年了，我再也不是从前的周立军。儿子，妈，这15年我翻烂了所有的法律书籍，我一定要翻案。军儿，像咱们这样靠讨饭活着的穷人，你听妈的劝。咱们就认命了吧，啊！15年牢狱之灾，我可以认命。我爸为我含冤一育儿童，我也可以认命。儿子是冤枉。死不瞑目。儿子的爸，儿子的爸！可是我入狱不到1年呢，不到1年呢，小果就被王世文擒了。你把小果带走的时候还好好的，现在不明不白的死了。小果是怎么死的？你必须给我一个交代。周小果尸检报告出来了，让眼睛看清楚，上面写了死因不明。王学伟钻法律的空子，这个畜生至今的逍遥法外。妈，你让我怎么认命？妈懂。我苟活到今天，就是为了给小果报仇。要是不能翻案，我活着跟死了有什么区别？妈支持你。妈，小磊现在怎么样？今年才刚考上了法学院，
小磊是唯一一个能从陶静那里拿到你想要证据的人，就怕他不肯认你这个父亲。不管怎么说，小磊都是我的亲生儿子，我想试试看。小磊，你还记得我吗？周丽君，他就是周丽君，就是在网上被传得沸沸扬扬，强奸自己亲生女儿的畜生，连畜生都不如，说他是畜生，简直是对畜生的侮辱。丢人现眼！小磊，爸爸真的没有做过那种禽兽不如的事情，你一定要相信爸爸。我姐已经死了，相不相信你的话重要吗？重要，小磊，重要。只要你相信爸爸，我们就能翻案，就能把千杀你姐姐奸雄汪学为绳之以法。看来网上说的没错，这个周丽君有严重的人格障碍，死不认罪。小磊，不是他们说的那样，你替爸爸解释。够了！这些年你带给我的耻辱还不够多吗？小磊，这父亲，小磊，爸爸给你磕头了。小磊，你还记得15年前你和你姐醉到村口送爸爸去打工的情形吗？哎呦，爸爸给你们挣钱去了，你们呢，在家乖乖待着，等爸回来啊。爸爸做梦都没想到，这是我跟你姐姐的最后一面。15年来，每次想起，我的心如刀绞。小磊，你和你姐那就是爸爸的命，我宁可自己吃糠咽菜，也要让你们吃肉，上学将来过最好的生活。我恨不得替你姐姐死啊！我怎么可能啊？你相信爸爸？爸爸给你磕头了，爸爸给你磕头了。我姐当年死的确实奇怪，好吧，我就信她一次。可王学伟是金牌律师，想要推翻他的铁案，除非找到关键性的反转性证据，否则想要改判，概率几乎为零。只要我们父子同心，我们一定会赢。万众瞩目的616案将于本日开庭重审，此次重审采用现场直播的形式。庭审还未开始，直播间人数就突破了1000万。616案究竟是道德的沦丧，还是人性的泯灭？刨根问底栏目记者将持续为您追踪报道。周丽君，你请的律师是谁呀？要不要我给你请个金牌律师？王学伟。我知道你在南城律师界是无怨。我爹生前倾家荡产，我请了那么多律师都没能替我翻案，全拜你所赐。所以，与其相信什么金牌律师，不如相信我自己。这次重审，我自己为自己辩护。我没听错吧？周丽君竟然要自己为自己辩护！周丽君，这15年牢你没白做呀，脑袋瓜都提高了不少，知道自己给自己辩护了。那我就送你进去，再多坐几年牢，让你好好的长长你的脑袋瓜子，兴许你就会知道自己几斤几两。你可以试试看，你应该没机会。你就是一个乡巴佬，刑法书上的字你认全了吗？知道什么叫铁案吗？你是脑袋瓜里进了多少水？敢在这里大言不惭？你这么自信，你觉得你自己的胜诉率有多大？100%。王大律师可是米国哈佛大学毕业的高材生，在律师界享有常胜将军的名号。请问你凭什么觉得自己的胜诉率是100%呢？
顶级律师也不会是我这个农民工的对手，因为我相信正义或许会迟到，但它永远不会缺席。嘿，大家听见了没有？他就是个跳梁小丑，在这里贼喊捉贼，他不就是为了炒作吗？吃自己女儿的人血馒头，大家千万不要相信他。周丽君，请问你这么做是为了炒作博眼球吗？我什么都不为，只为一场公正的审判，把这位王大律师永远的定在律师界的耻辱柱上。你们看这里的吧，有点意思啊。那我们今天就在宿舍看周丽君表演。616案重审惊爆网络，广大网友正在密切关注案件进展。请问你有什么想对他们说的吗？我只是一个小学都没有毕业的农民工，在监狱里待了15年，我不知道什么叫直播，我也不懂什么叫炒作，我只知道祸害我女儿的真凶还逍遥法外。我以女儿之名站在这里，就是为了将真相昭告天下，以为我女儿在天之灵。天哪，我们直播间人数瞬间突破了2000万。爸，我这就去法庭，等我。陈总编，616周丽君案引起了巨大关注。3分钟内，咱们南城电视台就接到了上百家媒体的闻讯，无数媒体朋友已经在赶往南城的路上了，想要探秘真相。快！今天你就老实在家给我待着，想去法院，除非我死。你就给我，妈，老实待着。妈，给我，妈，开门，妈。你今天就是敲破天，我也不会让你出这个门的。快，你们几个赶紧停下手中的工作，火速赶赴水盆现场，拿回第一手资料。还有，你们所有认识周丽君的，分成2组，深入采访有关周丽君的一切，尤其是她同村的人，明白吗？哎呀，城南电视台有7次回声了，你们还愣着干什么？立即马上行动啊！是，快！咱们一定要抓住最后一根救命稻草！妈，开门啊，妈！小磊，你要是今天还认我这个妈的话，你就听妈的话，咱今天哪儿也不去。妈！616周丽君案，因15年后周丽君以女儿之名要求再次翻案，引起了大夏乃至很多国外友人的高度关注。为此，我们特意开设临时专栏节目，并邀请到知名的刑法律师崔律师进行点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很荣幸做客南城电视台，能成为616案的法评人。我姐儿死不是意外，她是被王学伟奸杀的。妈，你难道就不想为她报仇吗？不，这一切都是周丽君的错，都是她的错。法庭纪律宣读完毕，现在请审判长入庭，全体起立。现在开庭。15年前，陶静女士带女儿小果到警局报案，周小果亲口指认是亲生父亲周丽君强暴了她。当时人证物证俱全，因626案社会影响极其恶劣，法院最终审判周丽君有期徒刑15年。我真的冤枉！我来了。妈，我求你了，快开门啊！王学伟就是个人渣，为什么就看不清楚他的真面目呢？
周丽君，616案重审的原因是你提出有新的人证物证。本庭再问你一遍，证据呢？奇怪，小磊怎么还不到？周丽君，审判长问你话呢，这是在法庭装聋作哑，藐视法庭，可是要加刑的。大妈，请问周小磊来了吗？周丽君，本庭再问你最后一遍，你的证据呢？崔律师，网友们都在问，他的翻案会有希望吗？审判长，请再等等，我的证人周小磊应该是有急事耽误了。他不会来了。周丽君，你别白日做梦。怎么样，打通了吗？如果小磊不到场作证，那么周丽君不可能胜诉的呀。那么这个案子就翻不出什么新花样啊。但这小磊的电话一直关机，怎么都打不通。没想到小磊竟然这么怂，竟然临阵逃脱。审判长，请再等一等，周小磊一定会来的。那就再等10分钟，10分钟后如果还不到，将维持原判。审判长大人，周丽君捏造虚假证据，恶意诬告，破坏社会秩序，必须重判。10分钟倒计时开始。还有5分钟。周丽君，我知道你这劳改犯穷得叮当响，用这破手机倒计时，还是计时不准。我帮你用我的劳力士给你人工倒计时。还有4分钟，3分59秒，57秒，56秒，55秒，54秒，还有最后30秒，29。看这个周丽君就是在哗众取宠，真不该对一个强奸犯有什么期待啊！师傅，还是把车载广播关了吧，省得闹心。我觉得还是再等等，再等等。我忘了告诉你，今天我给小磊算了一卦，只要他出门，必有血光之灾。看你这下怎么去法院？还有10秒钟。9、8、7、6、5秒钟之后，你将再次沦为阶下囚，而我将享誉国际，散入教科书，名垂千古啊！我还以为啊，这个周丽君弄出这么大的动静，真的要做出什么名堂？是啊，搞了半天，反而让这王修伟出了风头，真是没出息。小磊，醒醒，快醒醒，小磊！姐，
10分钟倒计时结束。由于被告周丽君无法提供新的证据，本庭宣判616案维持原判。退庭。证人到。证人到。审判长，周里来了。他怎么还能来？周立军，案子已经审完了，你这是逾期举证，法庭是不会采纳的。审判长，不好意思啊，我在来法庭的路上出了点意外，我不。周小磊，周立军这个强奸犯父亲是你人生最大的污点。这些年你受了多少耻辱，你心里是不想出庭作证的，所以才故意迟到的，对不对？不是的，审判长，我不是故意迟到的，是我妈她。审判长，根据我国民事诉讼法规定，如果当事人在举证期间内故意不提交证据，将视为放弃举证权利。如果逾期提交证据材料，法庭审理时不组织质证，除非当事人同意质证。现在我不同意质证，我要让周立军自行承担举证不利的后果。小磊，虽然你只是大一的新生，练了半年的法学，但你应该清楚的知道，捏造事实、恶意诬告，那都是重罪。审判长，这个日记本是我女儿周小果生前留下的，就是我的新证据。崔律师，网友们都在问周立军逾期举证，这法庭会采信吗？这个主要还要看小磊拿的日记本里究竟有什么样的证据。如果与616案件事实有关联，甚至足以动摇案件的基本事实认定，那么根据民诉法第102条的规定，即便该证据是当事人因故意或者重大过失逾期提交的，法院也应当采纳。这么说来，周立军翻案还是有希望的。没错，这个日记本就是我的新证据，它足够把616案彻底推翻，请审判长务必采纳。它足够把616案彻底推翻，请审判长务必采纳。周小磊，你刚才递给周立军的日记本是你姐姐的遗物吗？审判长，这个日记本，那不是小果的日记本。审判长，我儿子还小，他不懂事，他不可以给周立军做证人。这个日记本也不是我女儿的。小磊，要是不想气死妈的话，现在就跟妈回家。小磊，王叔叔也不愿意看到你小小年纪就犯了诬告罪，成了劳改犯。我劝你还是听你妈的话，赶紧回家去吧。王学伟，你这个人面兽心的畜生，不配叫我的名字！你干什么？不愧是强奸犯的儿子，活该跟你强奸犯的爹一起进去，把牢底坐穿。肃静，肃静！证人王学伟，请注意你的言辞。是，审判长，我一定注意。妈，虽然你生了我，想了，但人都该为自己的错误付出代价。今天站在法庭上的可以是任何人，但绝不可以是你。你可是妈唯一的儿子呀！哎，这日记本里到底写的什么？爸，这日记本里到底是写的什么东西啊？姐姐也是你的孩子，她的在天之灵也需要公正的审判。可他已经死了，我们还要好好的活下去呀！好好的活着，那你这些年活得好吗？周小磊，本庭再最后问你一遍，这个日记本是你姐姐周小果的遗物吗？周小磊，
本庭再问你一遍，这个日记本是你姐姐周小果的遗物吗？是的，审判长，我作证，这日记本是我姐姐的遗物。鉴于日记本里的内容对616案的判定意义重大，本庭决定接收该证据，重新开庭。谢谢审判长。根据周小果生前日记中记载，你们说周小磊的这日记本里藏了什么惊天大秘？你看陶静这个紧张的样子，当年的事情肯定跟他脱不了关系啊。15年前是陶静拉着周小果去警察局报的案，我看8成是他指使女儿去诬陷了周丽君。不是吧？那他这么做图什么呢？根据周小果生前日记中记载，15年前是母亲陶静逼迫他去警局报案。妈，我爸他常年在外面打工，努力赚钱，给我们仨买好吃的、好穿的，也没有做过什么对不起我们的事情。你为什么一定要让我跟警察说他强奸我？就他赚的那点臭钱，买的那些破烂玩意儿，那也叫好啊！妈，你如果不是心甘情愿的嫁给爸爸，你不爱他，不想跟他过的话，你可以提离婚呀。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做？这些年我都跟他提了800次离婚了，可他死活就是不肯跟我离。这日子我是一天都没办法跟他过下去了。小果，你要是不肯帮忙的话，我就和农药自杀，你以后可就再也没有我这个妈了。妈，你别哭了，别哭了。小果，只要你按妈说的做，妈就能活，否则妈就只有死路一条了。可是我不想伤害爸爸。妈保证，你爸顶多也就在警局待几天，不会有事的。小果在日记里这样写道：当时我只是想，2个不相爱的人为什么要结婚呢？我只要撒一次谎就能让他们离婚，让妈妈去过她想要的生活，却没想到爸爸会因此被判刑15年。我对不起爸爸，我一直想把真相告诉警察叔叔，可妈妈总是用喝农药的方式自杀威胁我，不让我说出去，我真的好为难，我不知道该怎么办。什么玩意儿？曹静也太坏了，根本不配做母亲。逼迫亲生女儿，诬告亲生父亲，他连这种事情都干得出来，连个人都不配做。当年我是念着孩子还小，才没有答应跟你离婚。想不到你竟然利用小果来诬陷，怎么？就是为了能早点嫁给这个王学伟？妈，你有为我姐考虑过吗？你这么做实在是太自私了。所以今天不仅要出庭作证，还要为我爸辩护。就是啊，神经病！看这么多短剧，没见过这么恶毒的女人。陶静，我就像你善良，天下怎么会有这么蠢的女人？人渣连狗都不如。这陶静真是看着人挺好，没想到这么狠。是啊，怎么说最多不过妇人心。老周家娶这样的媳妇儿，倒了8辈子霉了。陶静，你对周小果在日记本中提到的内容是否有异议？我不认同，我方有异议。根据我国刑法第50条和第55条规定，证据必须经过查证属实，才能作为定案根据。我方当时有理由怀疑，这个日记本是被告方恶意伪造的。我申请对该证据进行司法鉴定。诉求合理，同意。
谢律师，有网友站在陶静和王学伟这边，说这个日记本是制造的伪证，你对此有什么看法？根据刑法第306条规定，在刑事诉讼中，辩护人或帮助当事人伪造证据或作伪证，情节严重者，将处以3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也就是说，如果检测确实日记本是制造的伪证，那么周立军和周小磊就要付出法律的代价。是的。审判长，请您宣读鉴定结果吧。针对被告方提交的证据，本庭司法鉴定完毕。鉴定结果显示，针对被告方提交的证据，本庭司法鉴定完毕。鉴定结果显示为该日记本为故意作旧，是伪造的假证据。这明明是我姐的日记本，怎么可能是假的？搞什么呀？这日记本居然小磊和他爸伪造了假证据。不对呀，以小磊的人品，他不可能干出这种事儿啊！肯定是周立军想犯案想疯了，才想出伪造证据这么卑劣的手段，妄图蒙混过关。要我说呀，这小磊就不应该相信他这个混账父亲，还要被连累成诬告犯。我知道了，妈，是你干的，对不对？都现在了，你还要帮着王学伟？是不是不让你来法院？是你不听妈的话呀！法庭为什么会答应重审616案？是小磊，他发现了小果当年留下的日记本，他还要给周立军出庭作证。绝不能让他出庭。我知道了，可是学伟，当年616案就轰动全国，这次重审，社会舆论都很高，还要全国直播。要是让大家都知道，15年前是我们买通医生伪造小果处女膜破裂的证明，诬陷周立军强奸亲生女儿，那我们也会因为诬告罪被重判，恐怕也要坐15年牢的。慌是吧？周立军他就是个废物，跟我斗，无异于以卵击石。这次重审，我不但会赢，我还要借助这次全国直播的绝佳机会，扬名天下。而周立军的下场，只能回去继续吃牢饭，一直吃到死。周立军，你不是很自信吗？你不是胜诉率是100%？学伟，我们把小果留下来的日记本烧毁，周立军就没有证据了。你又做个假的，是什么意思？没有什么比周立军自己打自己的脸更有意思了。你的意思是我们通过小果的日记本将616案公之于众，然后再证明日记本是伪造的，这样真相也就自然成了周立军的谎言。没错，周立军自信满满的铁证，在法庭上却是假证据。到时候全网直播，大夏所有的网友都能看到周立军恶意诬告。可是自从周立军出狱之后，小磊就再也没有以前那样听我的话了。他这几个月还频繁的跟周家人来往，他还说一定要替周立军翻案。没事儿，小磊他还只是个孩子，被周立军蛊惑，不也很正常吗？你让小磊把这日记本交给周立军，出庭的时候，你不让他出庭作证，不就完了？也是，可是这个真的日记本怎么办？这是616案的铁证，当然必须要销毁。周立军，你不是很自信吗？你不是胜诉率是100%吗？你不是要把我这金牌律师钉在耻辱柱上吗？现在你即将要跟你的宝贝儿子
一起进监狱，这种啪啪打脸的滋味，是不是很难受啊？审判长，小李年纪还小，这一切都是周丽君的主意，小李并不知情，求审判长不要判我儿子有罪。法庭审判是公正的，既不会冤枉一个好人，更不会放过一个坏人。审判长，现在事情已经很清楚了，周丽君罔顾人伦，恶意诬告，我申请法庭将其数罪并罚，从严从重审判。肃静，肃静！王学伟，在监狱里这15年，我每天都在研究你打过的官司，你的这些雕虫小技，我了然于胸，螳螂捕蝉，黄雀在后。你怎么就知道我没有后手？你一个乡巴佬有什么证据？真是可笑！周丽君，我倒是挺佩服你的演技的，但记住了，法庭是严肃的，你所有的行为都要付出法律的代价。我问你，凭什么认为我没有后手？就凭你这么一个底层的乡巴佬，一没权二没钱，翻个案还要靠直播卖惨博同情。像你这么一个无耻的人，有什么后手？靠什么留后手？靠你的眼泪吗？靠你的穷酸样吗？既然你觉得我这个卑微的农民工不配有后手，那么今天就借着直播，让整个大家的心都看看我这个卑微的农民工是怎么斗败你这个顶级律师，为那些曾经遭遇过冤假错案的人主持公道的。周丽君，你听不懂人话吗？这里是法庭，不是你吹牛逼讲口号的地方。有后手，你给我亮出来！你们听到了吗？周丽君说她准备了后手，我就说周丽君肯定是被冤枉的。哎，这个方案真是一波三折，惊心动魄呀！如果不是真的被冤枉，谁能坚持15年喊冤？我对周丽君呀有信心。周丽君，有后手，你给我亮出来！后手在这儿。审判长，请过目。故弄玄虚，较量小丑。另外，我也知道称的日记本到底在哪儿，但是在此之前，我还有一件更重要的事情要做。胡说！这个日记本就是你伪造的，根本就没有真的，一切都是假的。程序是法院的传票，无误。根据法院传票的显示，很明显，陶静和王学伟他们待错了地方，他们应该坐在被告席上。周丽君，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明明是你糟蹋了小果，让他抑郁而死，凭什么让我们坐在这被告席上？周律师，你伪造假证据，还敢诬告我？这个法盲是要把法庭当太傻了吗？肃静，王学伟，请注意你的言辞。是，审判长。根据这份传票，周丽君要上诉王学伟奸杀周小果，陶静为帮凶。是，我申请此上诉和616案并案审。什么？我申请此上诉和616案并案审。我没听错吧？周丽君居然让王学伟和陶静都坐到被告席上。他们不是说了吗？要告陶静帮助王学伟奸杀小果。小果可是陶静的亲生女儿啊！陶静她再喜欢王学伟，她也不可能帮助王学伟奸杀自己的亲生女儿啊！这也太荒唐了，连短剧她都不敢这么拍。 15年前，就是因为你这畜生奸杀了你的亲生女儿，让她无法做人，郁闷而死。现在却还诬告我奸杀了你的女儿。周丽君，我看你是坐牢坐神经了。没想到周丽君准备的后手，居然在庭审现场把王学伟告上法庭。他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这个周小果都死了10好几年了，想查清楚他的死因，比登天都难。我觉得他不可能会赢。周立勋，我作为金牌律师，有必要好好教教你。你提出并案诉讼，如果没有相对应的证据，下半辈子也将在监狱中度过。周丽君，本庭问你，对于该上诉，你是否要提出更改？
丽君啊，我们还是别告了吧，你斗不过王学伟呀。妈，放心，我一定能打败王学伟，替小果报仇。安心在配乐器坐着，等待正义来临的那一刻。周丽君，本庭再次问你，对于该上诉，你是否要提出更改？回审判长，我不做任何更改，请审判长立即并案审理，将害死我女儿的真凶绳之以法。崔律师，现在网友们都很关心，法庭是否会将616案和周丽君上诉的王学伟奸杀案进行并案审理？想知道这个问题，我们需要先了解民诉法的新规。在新规中指出，当被告向证人提出多个诉讼标的，法院觉得两案关联性强的话，会进行并案审理。而这两个案子都与周小果有关，所以法庭同意两案并案审理的概率还是非常大的。哎呀，看来周丽君在监狱的15年，确实下了很大功夫研究法律。我实在太期待他接下来的表现了。鉴于616案与王学伟奸杀周小果案关联性极强，本庭决定采纳周丽君的提议，允许两案并案审理。这怎么可能？请双方互换位置，陶静坐到被告席上。小梅，没事吧？没伤到哪儿吧？啊，没事爸，你放心。王学伟这个畜生，为了掩盖自己的罪行，简直丧心病狂。有姐姐在天之灵帮我们，你们一定能战胜这个。学伟，我看着周丽君的眼神里时刻都透露着杀气，跟15年前确实不一样了。他会不会真的能把616给翻过来呀？不管他看了多少法学的书，也改变不了他是个农民工的事实。放心吧，我可是金牌律师，绝对不会输给他的。对，你说的对，他根本不配跟你比，更不可能成功翻案。现在重新开庭。这周丽君果然没有辜负我的期望，真把王学伟变成被告。其实周丽君还是很聪明的，虽然是自学法律，但这诉讼技巧可是一点都不比顶级律师差。双方互换位置的话，对周丽君翻案有帮助吗？铁案就是铁案，不会因为双方互换位置而改变铁案的性质。周丽君能否成功翻案，还要看他有没有足够的证据。如果证据不充足的话，翻案概率并不大。请证人陈述事实和理由以及上诉诉求。我的第一个诉求是，我原本无罪，却被陶静和王学伟诬告强奸。我请求法庭撤销616案原审判决，还我和我死去的女儿一个清白。周丽君，616案可是铁案，你知道什么叫铁案吗？就凭你伪造一个假日记本，就想让法庭撤销原判决吗？对啊，你说的这话不仅是在侮辱我们的智商，还在浪费我们的时间。证人继续。我的第二个诉求是要求陶静和王学伟公开澄清对我的诬陷，并且向我和我死去的女儿下跪道歉，以忏悔他们当年的罪过。什么？下跪道歉？周丽君，明天热搜榜的标题我都替你想好了，叫农民工上诉金牌律师反手将自己送进监狱。哼！要求对方下跪道歉，这个涉嫌违法。崔律师，你作为专业律师，怎么看待周丽君这个诉讼情形？下跪道歉是否违法，取决于具体情况。如果是被迫或者是侵犯了他人的人格尊严，则可能涉及到法律问题。但如果是陶静和王学伟的自愿行为，就另当别论了。他俩怎么可能自愿会给周丽君下跪道歉呢？但我觉得也不是完全没有这种可能的。周丽君，你居然敢让我给你下跪道歉，我看你是疯了吧！周丽君，我再警告你一次，这里是法庭，你要再哗众取宠、恶意炒作，是要付出惨痛代价的。
这里是法庭，你要再哗众取宠、恶意炒作，是要付出惨痛代价的。周丽君，就凭你这2条没脑子的诉讼请求，都不用我跟学委反驳，审判长就会直接驳回。这官司还有什么可打的？你赶紧认罪吧。你终究还是个农民，再怎么演戏，也只是个跳梁小丑。周丽君，你还有别的诉讼请求吗？我还有最后一个诉求。什么？14年前，王学伟奸杀我的女儿周小果，罪大恶极。我请求法庭判决王学伟奸杀罪名成立，判处死刑，立即执行。你放屁！周丽君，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小果是被你这个无能的父亲给害死的，判处死刑立刻执行的人应该是你。我当然知道自己在说什么，真正不知道的那个人是你才对。什么？我早就说过王学伟他是个人渣，你为什么就不信呢？小磊，你要是还认我这个妈的话，就不要再理周丽君，赶紧离开这个法庭。妈！我姐，她也在法庭里看着呢，你能看见她吗？小果，小伟，你快看，是小果。周丽君，法庭是个神圣的地方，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言行负责，没有证据属于诬告，是要负相应的法律责任。你确定这就是你本次上诉的全部诉求吗？我确定。我刚才真的看到小果了，他还在对我笑。小果都死了14年了，怎么在这个法庭上呢？证人诉求申请完毕，现在请被告发表答辩与诉讼申请。审判长，周丽君对我方的全部控告，我拒不认可。一，我申请驳回周丽君对我方的全部控诉，并以诬告罪要求对其进行从严从重处理，敬畏法律的尊严和权威。第二，维持616案的原判决。第三，周丽君借媒体炒作，严重损害本人名誉，行为卑劣。我请求审判长再判他15年。我请求审判长再判他15年。什么？还要再判15年？啊！我听说呀，那王学伟呀是个学历很高的顶级律师，那个律军又没什么文化，怎么能告得过人家呢？哎，这下倒好了，不但不能翻案，还得再判15年呢。这不是偷鸡不成蚀把米吗？叫我说呀，这丽君啊，当初就不应该娶陶静为老婆，这又遇到了王学伟这么厉害的人啊，这下半辈子啊，这不全完了吗？双方诉求已经提交完毕，现在请证人方出示相关的法律事实依据。周丽君，审判长让你提交上诉证据呢，如果你没有证据，那就是诬告，必须要把牢底坐穿。诬告王学伟，我姐就在这里看着，是不是诬告？你心里应该比谁都清楚。我就说我刚才看到小果了吗？是不是小果的鬼魂？别胡说八道，什么鬼不鬼的？审判长，在我提交相关证据之前，我还想先听我的母亲大体描述一下周小果死亡的经过。申请通过。 15年前，李军因616案件被判刑，陶静起诉离婚，带着小果、小磊嫁给了王学伟。
你女人以后就是我的了。你，他过上了人人羡慕的富太太生活，我以为啊，小果和小磊也跟着过上好日子，谁知道？喂，小果他怎么了？你快说呀！那时候我孙女儿才19岁呀，她的身体一直好好的，我就想不明白，她怎么就突然间给死了呢？小果怎么突然就死了？是因为你儿子他对小果做了个出生不如的事情，小果肯定是因为心理压力太大，所以才突然猝死的。小果的腿上怎么会有这么多的伤痕？我也不知道啊！你是孩子的妈，孩子受了这么重的伤，你不知道啊？我平时那么忙，他又不愿意跟我说话，他不告诉我，我怎么会知道啊？你把小果带走的时候还好好的，现在不明不白的死了。小果是怎么死的？你必须给我一个交代！周小果尸检报告出来了，你睁大眼睛看清楚，上面写了死因不明。这不可能，这不可能！小果，小果！周小果尸检报告出来了，你睁大眼睛看清楚，上面写了死因不明。我妈把这件事告诉我之后，我就让我妈找人重新给小果做了尸检，以确定小果身上的伤痕到底是怎么回事。这就是那份尸检报告。根据这份尸检报告，周小果私处有撕裂损伤，里面有疑似精液的浑浊物体。所以我女儿的死不简单。我不明白法医当时为什么会出具一份死因不明的不合格报告，但是我想到这份报告是王学伟拿给我妈的。我就怀疑小果的死和王学伟有关，于是我让我妈去找陶静。哎呀，小果出事那晚，家里的门窗都锁得好好的，他的房间也没有任何被破坏过的痕迹，也没有陌生男人来过家里，他怎么可能是会被奸杀呢？对了，那天晚上家里唯一的男人就是王学伟，所以非常肯定是王学伟奸杀了小果。静儿，俊儿他说了，让你帮助我们起诉王学伟。尸检报告上写的很清楚，小果的死因是属于意外，是他的时间到了，那绝对不可能是学伟干的。我帮不了你们什么，你走吧。静儿，当时陶静坚持站在王学伟这一边，而王学伟又迅速安排人将小果的遗体火化。我们找遍了律师，都因证据不足，最终无法成功立案。小果死后，我一直都想说服陶静配合立案，陶静一直都坚信不是王学伟干的。后来，王学伟跟一个更年轻的女子结婚，抛弃了她，我又去找她。以学伟的魅力，身边根本不缺人，他怎么可能会奸杀小果？
一定是周丽君，你不只有抢走了我，谁才借女儿的死，想要报复小伟？不是这样的啊！不是这样的。现在我已经跟小伟离婚了，周丽君的目的也达到了。既然你们以后不要再来打扰我，不是这样的，静儿，你听我说，静儿。我是真不知道他为什么这么执迷不悟，连协助起诉害死自己女儿的嫌疑犯都不愿意。周丽君真的太不容易了，难怪她要愤懑的在监狱自学法律。她用了15年的时间，从一个法盲到精通各种刑法，跟顶级律师硬刚，实在是太励志了。我觉得她的案例完全可以写到咱们法学院的教科书啊！我实在想不明白，这王学伟究竟对陶静下了什么迷魂药？小果可是他的亲生女儿啊，他竟然这么包庇王学伟这个杀人凶手！崔律师，这陶静确实刷新了众网友对五金案子的认知，现在网上对他是骂声一片，一边骂还一边质疑，这周小果确定是陶静的亲生女儿。不管是不是亲生，如果案情属实，陶静至少犯了包庇罪，等待他的将是法律的制裁。审判长，他跟周丽君是母子关系，他跟周丽君是父子关系，他们俩都帮着周丽君说话，我有理由质疑他们的证词，是你联合诬告。是啊，审判长，这些年我跟他们说过无数遍，小果就是时候到了才死了，跟学伟没有任何关系，可他们就是不肯相信，还诬告我包庇杀人犯，我看他们都疯了。周丽君，你要带你全家去坐牢是吧？那我就成全你。审判长，周小果已死了14年了，周丽君要是有证据的话，法庭早就立案了，也不会等到现在。审判长，刚才你也清楚看到了，610案之所以能够重审，就是因为周丽君提供了假日记本。我认为他现在是故技重施，利用假证据，才让奸杀案成功立案，目的就是借媒体炒作，处心积虑的诬告我。我学伟说的有道理啊，就是啊。周丽君，我告诉你，小伟要是因为你成了诬告犯，我跟你没完。证人，你上诉王学伟奸杀周小果，可有真实的人证或物证？这个周丽君能上诉王学伟奸杀并成功立案，不会真的跟假日记本一样，是靠伪造证据吧？他在申请并案审理之前不是说了吗？他知道真日记本在哪儿。现在审判还没有结束，你怎么知道他拿不出来真日记本？是啊，我也觉得周丽君没有伪造证据。周丽君，审判长问你要证据呢，我想知道你靠什么证明我有罪？靠脑补吗？审判长，这位就是我的人证小一。怎么会是他？王学伟惊不惊喜？意不意外？由这位小一姑娘出庭指证你的罪行，你觉得够吗？周丽君，你别在这里故弄玄虚。他是谁呀？我怎么知道？证人小一，被告你认识吗？他是迷奸我的强奸犯，他就是化妆我也认识他。上个月我去王学伟律师所咨询，你是先喝点水，慢慢说。他在我喝的水里面下了药，我全身就不能动弹了，然后他就强暴了我。
啊，看。我本来没有勇气和信心来起诉金牌律师王学伟，因为我怕会败诉而毁了自己的一生。但我在网上看到周丽君翻案，为她死去的女儿周小果报仇，我意识到王学伟，你就是一个残害女孩的惯犯。如果我再不出来指证他，会有更多的女孩和我们一样受到他的侵犯。我反对，审判长大人，我作为金牌律师，每天来我律所咨询的顾客多如牛毛，我根本就不认识这个姑娘。其次，她要告我侵犯，必须提供足够的证据。最后，她的证词并不能直接证明周小果的死与我有关。综上，我认为周丽君上诉本人奸杀周小果一案纯属就是诬告。证人，你对被告的反驳有什么想说的？审判长，我想有请我的最后一位证人苏女士出庭作证。我的话由苏女士来说。同意申请，请苏女士出庭。王学伟，这位苏女士不仅是小姨的姨妈，更是你的老熟人，都过14年了，你应该记不清她是谁了吧？需不需要我帮你好好回忆一下？周丽君，你别在这里故弄玄虚。她就是当年给小果做尸检，出具死因不明报告的女法医。我这么说你想起来了吧？是她，苏女士。请问你当年为什么会给小果出具一本明显不合格的尸检报告？请问你当年为什么会给小果出具一本明显不合格的尸检报告？是因为王学伟，是他让我干的。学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听着心词话。那么请问苏女士，你为什么会答应他的要求？是因为这位律师，我有必要提醒你，这里是法庭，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言行付出代价。在你发言之前，最好想清楚，你这么做到底值不值得，否则后悔就来不及了。被告，请不要打断证人的发言。是。苏女士，我想你一定很想帮小姨惩罚那个强暴她的畜生，我也一样。所以，请说出当年你答应王学伟要求的原因。请说出当年你答应王学伟要求的原因。是因为我一时糊涂，被王学伟欺骗了感情，还多次去他家，他发生了关系，在他的威逼利诱下，给小果出了假的尸检报告。那时候我跟王学伟还没有离婚，你来我家的时候我也在啊！你们怎么可能？我们每次发生关系都是在客厅，而你则被他下了迷药，睡在卧室。什么？你的女儿小果生前确实受过侵害，而她死亡的真正原因是迷药使用量过大。当晚你和小磊之所以一无所知，是因为王学伟在你们的晚餐里都下了安眠药。怎么会这样？王学伟，小果真的是被你迷奸的。我真是全天下最不合格的母亲，我更是个大傻子呀！我怎么会相信你这么个人渣呢？谁让你带着女儿来嫁给我的？都是你的错，她的死都是你的错。我的错。王学伟，王学伟，明明是你给我出的主意。
让我诬告周丽君强奸自己的亲生女儿，然后快速起诉离婚。是你带着女儿去警察局报案，去法庭起诉周丽君离婚的也是你，一切都是你，我没有在场，跟我没有关系。关系？你太让我失望了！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情就是遇见你。法官大人，小果真正的日记本在这里，616发的铁证。小果真正的日记本在这里，你怎么又销毁它？销毁它？怎么证明你的罪行？这个王学伟呀，真是坏到了骨子里。他不仅教唆陶静带着小果到警察局诬告丽君强奸他的亲生闺女，还奸杀了小果。就他呀，开庭前还嘲笑丽君是个奴隶，不配跟他这顶级律师比。我看呐，就像他这样的人渣呀，连丽君一个脚趾头都比不上。哎，是啊，这么多年我们都错怪丽君了。全体起立。周丽君上诉王学伟、陶静案，现在开始宣判。616案新的人证物证确凿，重审驳回原审判。根据我国刑法第243条规定，捏造、诬告、陷害他人，造成严重后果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15年前，陶静诬告周丽君强奸亲生女儿。考虑到其是受到王学伟教唆，在本庭审判时提供了关键证据日记本，帮助周丽君成功翻案，故判处有期徒刑7年。14年前，周小果奸杀案，陶静并不知情，包庇罪不成立。法医苏灿利用职务之便收受贿赂，更改尸检报告，但在本庭并案审理时，作为重要证人出庭，对该案的最终审判产生了决定性作用。且悔过态度良好，从轻判决，判处有期徒刑2年，缓期2年执行。被告王学伟，教唆罪名成立，诬告罪名成立，奸杀罪名成立，数罪并罚，判处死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周丽君无罪，当庭释放，并获得国家人身自由赔偿金100万元。周丽君无罪，当庭释放，并获得国家人身自由赔偿金100万元，以作补偿。我给你个头！哎，大哥，这哪有父亲给儿子下跪的道理？我是一个不合格的父亲，我就靠一口气活着。就是有朝一日，奸杀你姐的真凶王学伟绳之以法。孩子，你是他的亲生儿子，如果连你都不肯给他一次活下去的机会，那谁能给呢？啊，不要给自己留下最大的遗憾。小果，妈妈这辈子最对不起的人就是你呀！我可是金牌律师，我怎么白送？我怎么会输给个农民工？我怎么会输给一个农民工？啊，我们来看一看。呱呱，
姐，爸是咱们的英雄，他用隐忍坚持了15年，终于换来了这场公平正义的审判。姐，你的在天之灵可以息了。这场战役是爸替你打的，这也是你33岁的生日，生日快乐！还有爸爸，我们很想你。